能听到见吗 ？OK，能。喂，可以了是吧 ？OK， 我们开始下一节。好，可以。我们现在看我们的这个案例，就是关于标签设，也是关于标签设置的，也是关于就是3C 电子类这一块的。大家可以看的话，就是我们这两个产品的标签的设置的话，都是很短的，对不对？有几个？是不是只有6个标签，对不对？5个好像都是6个吧，这两个标签，6个对吧？大家可以看它这个标签的话，是6个，是很简短的。而且现在可以大家看，就是它这个产品的这个标题的话也是很简短的，所以说它的标题和描述，还有它的这个 tag 边的设都是很简单明了，短小精悍，是不是？大家可以看它这个标签的话，就是说，大家对这两标签就是可以有什么就是有不一样的就是看法，有不一样的看法有没有？大家和两个一块来，就两个一块来。如果让你来设置标签的话，你们是加哪几个，或者说它哪些做的比较不到位？如果让我们自己去加的话，加哪些点比较好？大家可以看它第一标签里面有3星的标志，是不是？别人会讲，老师3星是不是侵权的？是不是3星会不会侵权的？但在标签里面如果加品牌的话，是不会侵权的。就如果你在标签里面加了苹果、3星这些品牌的话，是不会侵权的。这样不是在你的描述或者标题或者图片里面带3星或者苹果的 logo 就可以。但是如果你在标签里面带一些大牌的名字是 OK 的，所以这个你的标签设置有些会讲，老师标签的话，我带的是大牌的什么，我写的什么鸡呀、苹果呀，这些是不是可以会判定我们侵权？这个你们不用担心，不会判你们侵权。这个 tag 是客户是看不到的，它可能只适用于哪些品牌，或者与哪些品牌搭配使用，对不对？大家来看这两个标签都是关于耳机的，而且都是很简单的6个标签。标签的首字母大小写是没有影响，这个是没有关系的。还有大家讲一点这个标题的这个大小写一般是你的首字母都要大写，因为外国人的一些书写习惯都是首字母大写，对不对？所以就你们写的话一般也是标题的话按首字母大写，但是标签首字母大小写这个是没有影响的。当然我觉得还是给大家提建议，就是说不管你是写标签还是写你的描述还是写你的标题，都要有按照外国人的一些就是说书写习惯来进行设置是比较好的。就说你的标题描述标签首字母大写是最好的，即使有的是没有影响。福特箱包的话加入香奈儿的话，这些词也是没有关系的，但你的福特箱包能胜于香奈儿吗？是不是？这两个是应该不是很大的吧，对不对？是没有关系的，因为你是毕竟是标签嘛，不是说毕竟不是标题描述图片里面带香奈儿的标志，但是你的标签里面写了香奈儿，这个是可以的。但是呢，你想象你的服饰箱包跟香奈儿是适用于香奈儿的吗？这肯定是不是的嘛，所以你也不要写什么香奈儿的这个。
但如果你说是耳机或者是什么一些耳机线材之类的，你可以适用于哪些品牌？这个是可以写品牌，这个是没问题的。就它适用于某一个大牌，这样是可以写的。设置6个，浪费4个，是不是？但是给大家讲，就是这个边可能是也是前期的一些卖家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就设置了6个标签，他有可能写不完，就是说它的产品的特性决定了他写6个就够了。但如果你的产品呢确实有很多需要标签去写，那你写很多。但如果写6个就把你的产品给写的差不多了，就描述很清楚很到位了，那就可以不用再多写4个就可以了。所以你的标签并不是说越多越好，也不是说越少越好，所以说你也要根据你这个产品的这个特点特性或者一些内容来设置一些标签。这个不是死的，不是说一定要设多少个。还有就是说大家还是回到这个主题上面，如果大家来设置这些标签的话，大家觉得哪些需要改的地方，就是说加了一些标签，或者说你觉得比较好的标签是可以用的，大家觉得可以现在可以就是发表一下自己的看法。这是最后一个例子了。如果大家没有就是说觉得这个差不多就过了的话，我们就往下一步走。独一无二的 MP3 player， 对，还有没有？还有没有其他一些好的标签？现在可以听得到吗？现在能听得到吗 ？OK， 所以说我来讲这些标签的一些案例的时候，你们一定要跟着我的节奏去说。如果让你如果是这个标签是你自己做的，如果让你自己去做的话，你怎么去做？就你要有自己形成一种代入感，就要自己去思考，记得就如果你自己去整的话，你会整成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就即使你以后不做，就是你现在不是做这些产品的，就是你要去想，如果你来做的话，你要去写怎么去写，对不对？对，耳机，还有没有？对，音乐放松，对，这些都很好。所以我觉得无线蓝牙，对，或者是无线蓝牙耳机都是可以的，或者音乐耳机，什么蓝牙耳机都是可以的，或者无线蓝牙耳机是吧？运动户外耳机都是可以的。所以说，就是我就等着这样一起来讨论的话，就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就是大家都能在一起，就是都能发散性的思维来集思广益，大家都能共同来学一点，就是一些技巧和方法。而且我觉得咱们设的3个标签的每个同学都很积极的去回答这些问题，就你可以把这些问题，就是这些大家同学设置这些标签，你们可以自己记下来，日后可以自己去揣摩，自己去体会这个别人设置一些技巧。对 ，Silver Pass， 对，这些都是可以的。OK， 我们标签例子就举到这里，我们进行下一步。
关于商品的描述这一块也是跟我们的标题是一样的，就是要简洁清晰，不要太长。就是你要站在你的消费者的角度去考虑这些问题，就是用最简单的话语来描述你的产品，